很多优秀的影片，你丝毫不会觉得音效跟 BGM 它是有割裂感的。同样的这种类型的音效，为什么在我的影片里面会觉得那么大的割裂感？怎么能够让音效跟 BGM 完美的融合在一起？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高效的去找到匹配你视频的 BGM。通过这个网站，在对话框里面说出我画面的主题，杀父仇人就在眼前，但是主角却装作若无其事。把 AI 搜索打开，然后点击搜索，隐忍对着的暗流泪，它还会告诉我这个 BGM 适合放在哪个位置。哪怕你是一个新手，你不懂任何的乐理，就可以在这个对话框去输入你想要的感觉，或者是你的视频主题。音效和 BGM 设计的场景是不同的，所以它们的音调也是不同的。不同调的音频放在一起，就会有天然的割裂感。像这个 BGM， 我们给它看一下它的音调是什么样的。BGM 放里面去，这个 BGM 是一个E小调，音效我们也听一下它是什么调，放进去是个 C 大调，是E小调、C 大调、C 小调，它们的音调是相冲突的，所以最好的方式就是去改变音效的调。我这里有一张图片 ，BGM 是E小调嘛 ，C 调在这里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么 C 调到E调，那么还需要往上面升几个调？我们可以数一下 ，C 1、2、3、4，就是往上面升4个调。就能够让他们统一，升4个半音就 OK 了。然后这时候把这2个音效选中，在半音这边给它填一个4 ，OK。可以听一下这个 hit 它的感觉有什么变化。